瑞穗秀姑兰溪泛舟游客中心一根大头木的柱子建立30年以来，可以说是当地的地标了。不过现在要被拆掉了。东莞处表示说，因为老旧加上图腾和在地文化不太相关，因此决定要重新建造。带有南洋屋顶建筑风格的瑞穗乡秀姑兰溪泛舟游客中心，矗立在溪位的这根大头木像自带光芒，30多年来一直是泛舟活动著名的地标。不过现在东莞处要拆掉这根大头木像水泥柱。瑞穗秀姑兰溪泛舟游客中心1989年辟建完工，至今已有30多年。而大家所熟知的这一根白色大头木头像造型的水泥柱为中心储水的水塔，但年久失修，严重漏水，且中心环境空间老旧不敷使用，东莞处也曾在21年间与地方讨论重建事宜，也和地方取得拆除重建的共识。而去年0918地震后，整栋建物更是雪上加霜，也因此加速了东莞处拆建的脚步，3月动工拆除，预计8月拆完。3月初开始，游客中心周边围起了围篱，大型重型机具都进驻动工，预计2周内就会动到这个大头木像。附近散步的民众虽然有些不舍，但也很期待泛舟游客中心的新风貌。前一两天才开工而已。会不会很期待说新的那个游客中心？当然。那为什么？那会不会舍不得这个大头木那个要把它拆掉了？地标了，以后可能还看还会再建过另外一个那个标志。东莞处也进一步指出，新游客中心虽然设计1层楼，但挑高6公尺，建筑面积约1000平方公尺，包括游客中心、办公室、卖店、公厕、会议室等等，工程经费大约7500多万元。而在今年的10月份发包，12月开工，若工程顺利的话，2024年的12月完工。大华联新闻记者综合报道。